大家好，我是 Sophie。我面前呢这株地贝植物呢，它看起来你一看就知道它是Campanula bellflower 的一种，因为它的花呢和叶子呢完全一样。但是呢这一种呢，它的叶子呢比普通的Campanula 呢大许多，花呢也大许多。这是它的名字 Campanula polskarskiana Blue Waterfall Serbian Bellflower。在有些时候呢，它的花呢非常稠密。现在呢不是最稠密的时刻，不过呢也有许多的花枝出来。你看，这儿还有许多花枝，现在没有打开。这个去年呢有好大的一丛，我把它贴着地全部剪光。今年呢现在只有一小丛，不过看起来呢非常的健康。今年呢我就不打算修剪了，让它长得大一些。同样呢，这是一种很强健的地贝，对水肥的要求不高。但是呢，在花期呢，如果你给足够的水的话呢，它开得更好。在春季呢，也可以适当的给一点点肥。同样，它喜欢全日照。我这个位置呢是半阴，花呢开的不是特别好，但是我目前呢没有一个更理想的位置给它。这种大花的 Blue Waterfall 呢，比别的 Bellflower 呢花期长一些。事实上它的花期很长，从夏季的初期开始，可以一直开到秋天。你看它的花苞现在才刚出来许多。它的名字呢是 Blue Waterfall， 说是蓝色，但是呢其实是紫色，有那么一点点偏蓝而已。它的花呢可以非常繁盛，但是呢它似乎是不结籽。繁殖方式呢还是以春秋分株为主。我看到有人呢，他的花园里呢有一小面墙，把这个 Blue Waterfall 呢种在顶上墙顶，然后呢从上面垂下来，非常美，就像它的名字蓝瀑布。很遗憾呢，我的花园里没有这样一个位置。不过呢，把它种在花圃边缘的任何一个地方呢，我认为都是很好看的。这就是我今天想介绍的另外一株地贝植物 Campanula Blue Waterfall。如果你喜欢我的 video 呢，请你点赞；如果你希望看到我更多的 video 呢，请你订阅我的频道，谢谢。